这一路上走走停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。不禁笑着，近乡情怯，仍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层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消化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塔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告诉你，这回是他有事儿求我，我这一下飞机立马就给我薅过去了。嗯，让我演他的戏，男一号，而且钱随便要。哦，你说我去吗？总觉得你谈不上这么好的事儿。嗯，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有些事儿啊，越是看上去越好，那你还越得多留个心眼儿。哎，是，他这戏啊，到现在连剧本都没有呢，而且还跟我说是那什么，这是上部戏的姊妹篇。说实话，我这一听就觉得不太靠谱。这种烂片本人就没法看，还拍第二部，就别费电了就。所以你这意思是我不接？我没那意思，我也意思不着。这事你应该问你经纪人去啊。我这事儿还没跟他俩说呢。我说你也知道啊，这女人吧，有的时候容易感情用事，你知道吗？我要跟他们俩说了，何永康好歹对我有恩，我跟他们俩一说，那他们俩肯定直接就让我接了。那你还问我干嘛来呀？我就是一开车的，没他们俩专业呢还。不是老福，你行不行啊？我跟你好好商量点事儿，你看你老不好好说话，烦。刚奔好走了几步，扭脸儿就嫌抬轿子的不稳了。我要真是那白眼狼，这事儿就不存在这么多问题了，知道吗？小雷，走到今天不容易啊，不求皆大欢喜，但求无愧于心吧。哎，姐，郝泽宇来了。哦，来啦，你出去吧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哎呦，这我以为你们家就已经够华丽了，没想到这办公室更好看啊！你喜欢呀，说明咱俩品味相投。好多人都觉得我这儿太冷淡呢。你要喜欢啊，你就常来。我这外面啊有专门给演员准备的房间，读剧本特清静。哎呦，那倒不至于。
这个看着剧本哪儿都能看，要是来您这儿读剧本太隆重了，反而会有压力。来说正事儿啊，这个项目你接了。彭导拿着这个项目书来找我们家白娇娇，我拒绝了。啊，导演跟我说了这事儿了，但是我也还在考虑当中呢。还在考虑？你还在考虑，他就把你的名字怼在项目书上了，看来是志在必得呀。你什么想法？我能有什么想法啊？还是看我经纪人最后怎么决定吧。也不应该接。理由很简单，你想想他为什么找你？因为我们俩上次合作挺愉快的。别装傻了，非要让我把话说明白了吗？你现在拍了大电影，今时不同往昔了。可是彭永康不一样，市场证明他抓不住观众的口味了，所以呢，他想先搞定你，再靠着你找一个还算合适的女演员，扎点钱，赚一步是一步。不，这不可能。您想啊，谁家女演员能冲着我来啊？要不是这部戏，我肯定会让娇娇跟你演的。你别倒霉的时间太久了，走运的时候都是蒙的。要相信你自己。我是相信我自己啊，但是我也相信彭导，不至于这样吧？听歌的人假正经，看戏的人最无情。观众是不会给你第二次机会的，一步错，步步错。他彭永康就是没有看清楚这一点。我希望你是清楚的。你为什么现在还帮我分析这么多啊？上次你都拒绝我了。我有这么小心眼儿吗？再说了，我不过是举手之劳，动动嘴而已。做决定的还是你跟你的团队。对，这个我回去还得跟他们商量商量，然后最后大家一起做个决定。不过还是谢谢你，这么想着我。嗨，你说我一小演员，我也帮不上您什么忙，所以你别介意啊，我只能说声谢谢了。来日方长，我看好你。哎，佳佳，中午一起吃饭去吗？好啊，去哪儿吃啊？去哪儿吃？这是个问题。要不然咱们我请，今天我请。好啊，佳佳，那我们那你先去吧。行，一会儿见。啊，好。那两个男生谁啊？我同学啊，怎么了？不，你不是明天再回来吗？哦，事儿办完了，提前1天回来了。您这是又要给我个惊喜是吗？不是，没吃饭的吧？我们这刚下课，您觉得呢？我刚好也没吃，咱俩一块儿吃吧。不用了，我跟我同学一块儿吃。你不是回来了吗？咱俩以后吃饭的时间挺多的。走了。哎，佳佳，是这样的，说吧，快点。我有点事儿啊，想跟你商量商量。行吗？上车吧。啊。你不是有事要说吗？说吧，我午休的时间可不多，吃完可得走了。佳佳，上回的事是爸爸不对，啊，我认真的反省了一下，我在没给你打招呼的前提下，我就把人家带回家，
我没注重你的感受，巴不得就给你道个歉。啊？你怎么了这是？出差之前还好好的，怎么回来学会道歉了？不是，这不出差这来回路上呢，没事我就把这事儿想清楚了。姐姐，我认为咱们父女俩之间这个问题的关键啊，不在于我是不是把人家带回家，我认为是沟通的问题。但是佳佳，这事儿你也不能怪爸爸，因为在爸爸眼里，你就是一个乖乖的小女孩。但是我突然意识到，你已经长大了，你已经变成一个大姑娘。佳佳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这个咱们父女俩之间，不管谁对谁错，咱翻篇儿。从今以后，家里的大事小情，我都跟你商量，咱们多沟通。你看呢？你能认识到错误，挺好的，但是跟我商量就免了。你也知道，咱俩都挺忙的，还是各自管好各自吧。啊，不，佳佳，这个我虽然是爸爸，但是知错也得改，对吧？我今天找你来呀，就是有件事情要跟你商量一下。是这样的，我跟那个阿姨呀，这个今天下午要领个证，你看呢？你觉得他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没什么不一样的呀。嗯，这不就和绿植吗？不是，你作为一个演员，观察能力怎么那么差呀？你走的时候，他是一个小芽儿，他现在长得多茁壮啊！我还给他取了名字，叫小雨。行，这得亏是颗绿植，这要是头猪的话，我还得跟你论论品种。我可精心的照顾他了，从你走那天开始，我就一直看着他，然后从一个小芽长成现在这样，然后你回来了，他也长大了。听你这么说，我倒还觉得我亏了。是吗？我没有见证他长大的过程啊。商量商量，咱们俩要不再养一个，就跟养咱们俩孩子似的。谁跟你养孩子？来，吃，还有虾仁儿，你多吃点儿。再给来一块。够了。你吃点虾，你爱吃，你想多吃点，再来一块。还有这个，来一块这个鱼也好吃。吃这个啊。辛辛苦苦做了一桌子菜，我都让你们俩挑走了，我还这吃不吃了？我还。好，给你弄点鱼啊，爸，还有点红烧肉啊，爸。家那么多吃得了吗？多就多吃点呗，否则胖了好看，喜庆。你知不知道女孩最不喜欢喜庆这个评价啊？你多吃点儿，真的。吃点儿，都走半年了，都瘦了，补回来。补了多少日子了啊？跟这是红烧肉，还这么补啊？爸，少说两句。哎，这个这可不成啊！好东西都让你们吃了，堵不上我的嘴。你不吃啊？没事，吃饭。
就是他吗？什么事儿他都告诉你啊？哎，彭导。说的那事儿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哦，那剧本写完了是吗？那如果写完的话，您发给我，我看一下。那个小雨啊，那个我还在写，最近忙吗？你想想，他为什么找你？他想先搞定你。再接着你谈一个还合适的女演员，扎点钱赚一部是一部。那个也可以顺便聊聊本子啊。那个彭导，我就是一粗人，我这也不懂茶，我喝茶都浪费的都。对不对？没有人天生就会的呀，小雨。如果你有时间，就过来一起喝个茶，咱聊聊，也算是共同创作嘛。你看。啊，那个彭导是这样，我这不刚出去半年，我这不刚回来吗？我这家里一堆事儿呢，我这实在是没脱开身，要不我早就去看见了，不好意思啊。那好吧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哎，行，那咱电话联系。哎。吃饭。谁打电话？啊？谁打电话都跟我没什么关系。正好福子也在，有个事儿我想跟你们说说，不是考虑好几天了。你在我们家也住了有些日子了啊。当初收留你呢是为了躲事儿。现在这风头过去了，你是不是也该搬回去了？哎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吃饱了没有？吃饱了回你屋去。搬我以前地下室吗？不是，就算让他搬走，你是不是应该提前打个招呼，这样他也好找房子吧？地下室怎么了啊？过去能住，现在金贵了，不能住了，是吗？行了，听你把话啊，先回屋去。别误会啊，没别的意思。我就是想吧，家里边地儿也小了，你老跟我挤一屋，咱俩都不方便，是不是？行了，老福，你不用给我解释啊，我这搬回去就是了。你这么一说吧，也确实是。你说我这个在你们家白吃白住的，是吧？1分钱房租不给，这算怎么回事儿？哎，这你可把我看小了啊！这都不是事儿。老福，不说那么多了。我这在你们家吃这么多红烧肉了，我自己有觉悟。光是吃红烧肉了吗？来吧，走一个。来，干了啊！吃吧，吃吧。
等会儿，兄弟啊，都放学了吗？都放学了，孩子们都出来了，都出来了。那初三3班任佳佳出来了吗？都出来了，学校里没人了。哎呦，那不可能啊！我一直在门口等着他呀。要不然您给他打一电话问一下。多久不来了，还想到打电话？啊，说话。美丽啊，佳佳在你那儿吗？不在啊。哎，顾大鹏，你怎么问任佳佳呀？你说你多久没打电话来了？一打电话你就问佳佳的事儿。糟了糟了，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佳佳她不见了。什么叫不见了？一大活人怎么能说不见不见？你给我说清楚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不是，我刚才呀一直就在学校门口等他，等了半天人也没出来。行，你别啰嗦了。他来我这儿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账我回头找你算。找着他了。谁的电话呀？顾大鹏，站住！怎么样？是你自己招呢，还是我叫顾大鹏来对峙？行，打电话给他。你别，这点事儿不用麻烦他再跑一趟。行，那你就自己招。不是牛姨，这点事儿怎么能用招呢？我又没干什么坏事，我爸不在家，我就给我自己找了俩饭票，135赵小北，246顾大鹏。任佳佳，怎么还有赵小北的事儿啊？你说你才多大点年纪，你就学会坑蒙拐骗了？我没拿刀逼着他们，你情我愿，怎么能是坑蒙拐骗？哎呦，你还有理了？你说你这弄得跟比武招亲似的，智商、情商、财力、物力，我不得给你挑挑哪个好啊？再说了，你说你这也快孤独终老了吧？我不得给你长长眼呀？那你打算怎么跟我长长眼？赵小北呢，带我去的餐厅挺有格调的，但是去1、2次还可以，多了就觉得有点装。顾大鹏呢，特别喜欢吃那种便宜的苍蝇馆子，虽说有的时候会有那么一点小惊喜吧，但还是缺少那么点情调。那你再替我这分析分析啊，那他这俩人谁更适合我呢？我觉得还得多考察考察。赵小北倒是有一点特别符合你的胃口，他学过音乐。考察考察。你还替我考察呀？啊你，任佳佳你别跑，你跟我呀！别跑，任佳佳，你给我站住！谁孤独终老了啊？你给我说清楚，任佳佳，你跑那么快，我打你！哎呀，累死我了！哎呀，你说，那今天应该是轮到顾大鹏照顾你了，你还放他鸽子。你们今天去哪儿了啊？你是不是逃学了？我跟那个阿姨呀，今天下午要2个证儿，你看看。我想纠正您一概念，您这不叫跟我商量，叫通知我。问你
你是不是逃学了？我爸今儿领结婚证。亲爹领证，新娘不是吗？我不得散散步，平复平复我这心情啊。然后我就把郭大鹏那事儿给忘了。你说你这逃学逃的还有理了，你长大可以当律师了。下不为例啊。不过今天你得收留我一天，我实在是不想回去给他们俩当电灯泡。郭大鹏今天泄密这件事儿，我得扣他5分儿，这点他真不如小北哥哥。那个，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汉堡。不行，垃圾食品。我给你做。哎，我今天方便面不要鸡蛋啊。吓死我了！干嘛呢你？啊？还生你爸气呢？你爸呀，说的对。你看啊，我跟他非亲非故，是吧？跟你呢，也没扯证。我这在你们家住着也不给钱，我这上门女婿啊，还是流浪汉啊。那他就不能循序渐进的说呀？这冷不丁冒出来，那不就是赶你走吗？那循序渐进跟直接说有什么区别呀？结果都是一样的。再说了，让你爸这人拐弯抹角的，他也没这技能啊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啊！最重要的一个原因，我现在也是个职业演员了，是不是？我应该有我自己的空间，搬走。早晚的事儿。哎，你怎么不问问我，今儿谁给我打的电话？你要想告诉我，我不问你也会跟我说的。你要不想说，我问你也没有用。那这万一是剧组的哪个小姐姐呀、小妹？除了我之外，还有谁能受得了你的臭脾气？我生气，是因为我不愿意改变。你不觉得这段时间特别开心吗？每天待在家里，有你，有我爸，就像书上说的什么“岁月静好”。听你这么说，是要跟我求婚的节奏啊？我再滞销，我也不至于主动跟你求婚吧？真冷啊！上哪儿去了？这是？怎么才回来呀？我还能上哪儿去啊？这屋里总共就仨人，我不是在你这儿，肯定就是在你闺女那儿呗。
那丫头还跟我置气呢吧？我说我什么了？谁敢跟你置气呀？啊，你闺女你还不了解，就5分钟的气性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刚才想了想，让你回地下室住，这个是不太合适。反正你现在也有钱了，是吧？找一好的地段，租一公寓，自个儿住着也舒坦。住的再好，睡觉也就1张床，那地儿我住习惯了，一个人也没那么多讲究。不是，让你搬出去住啊，不是说不让你回来了，你该回来吃饭，你还上这儿吃饭来啊？行了，别看了，关灯睡觉。你大闹天宫呢啊，佳佳呀！这当初答应你住1天的啊，你这弄得乱七八糟的，住起来没完没了的，你几个意思啊？我这不是给他们多点时间吗？人生4大喜事，我爸一下就占了2，1天哪够呀？你们这孩子哪学的这一套一套？啊，我还帮你收了快递呢。啊？哟，来比，借我用一下。手表哎，又赚回来了。2手的？什么2手的呀？这本来就是我的。前一阵不是资金紧张吗？这流转一下。合着您把您的手表放到转转上转一圈又转回来了，您可真够长情。佳佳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为什么不想回家？以前呢，她是我爸女朋友，横竖都是外人。现在她跟我爸领证了，反倒我成了外人了。那人家这已经领证了，你也没有办法。哎呦，你这不是挺开放的吗？怎么一下落俗套了啊？再开放我也是人啊！我刚在你这儿住的时候，你不也得适应几天吗？再说快中考了，我总不能分心想别的事儿吧？而且呢，我也想多陪陪你，怕你一个人太寂寞了。就这还算你有点良心。你说你也没有个男朋友，情绪还特别不稳定，就快更年期了吧？更年期就得有人陪着，也没人陪你，那我就想着我来呗。沈姐姐，你这前一句还挺中听的啊，你这好不过3秒。喂，彭导。哦，您在北京啊？那行啊，什么时候我约着小雨啊，咱们请您吃顿饭。你要来拜访我？哦，欢迎！哎，好。任佳佳啊，既然你在我这儿住，你就得守我的规矩。我给你15分钟，你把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你都给我收拾得干干净净的。超过1分钟，我要看到不是我的东西，我立马就扔出去。真更年期，还真更年期了。快点收拾！牛爷，我觉得这个不行，脸那么
作业，管这么多呢？来，彭导，喝茶。谢谢。哎呦，您说您还亲自来拜访我，这您来北京，您就是客人呀，应该您人在哪儿，我就立马出现在哪儿才对。你说您来吧，你这还带着东西来，这多见外呀！你看你说的，咱们好朋友嘛，好姐妹，那都是应该的。来北京来看看你，不也是应该的吗？我可不敢跟您称兄道弟，这不乱了辈分吗？您这次来是有新戏要开啊？你看，那个之前我跟小雨那个戏呢，结果不太好。这个咱们得赶紧拍一部，把之前那个补上来。把那点钱赚回来。其实你说我们这个做导演的，说白一点，不也得生活嘛？这上有老下有小的，还得供房贷，这生活也很艰难的。明白，都能理解。上有老下有小的，就大家也不容易。哎呀，都身不由己。你说的对，真的是身不由己啊，真的。那您这次来这个新戏的进度怎么样啊？剧本呢还在改。这个行业你也知道，制作要求越来越高。没有真情实感的作品是打动不了观众的，所以这次咱们得慎重。对了，你家小雨我知道，最近很忙，如日中天的。我只是想约她聊聊天，叙旧，喝茶。这怎么约都约不上了？你说这？你还约她了呀？是啊，上次她刚回来，我约了她一次，再约第二次就约不上了啊，很忙啊。是。是。那个，感谢，我这北京也没有什么朋友，跟你聊聊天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哎呀，彭导，您可千万别这么说，还得感谢您给我们家小雨机会，要不是您的话，也不会有小雨的今天。所以说呀，就您以后啊，在北京您就来玩，千万别客气。好，那就不打扰了，我先回去了啊。好，慢走。那就回见啊。慢点，回见。小心啊。哎呦，再见。又可以啊，牛姨。我说你怎么对顾大鹏和赵小北都不动心呢？原来私底下藏一知名导演啊！小鬼，看你大摆这手，人家是导演啊，这是来谈戏约的。你可得了吧！以前我妈都跟孙子一样去找导演，可从来没见过导演上门的。这叫风水轮流转。大人的世界啊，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得多。是复杂，但是我只看表面。人家刚走的时候，可是抓着你的手，死活都不松呢。林佳佳，你现在首要任务你是期中考试，你不好好学习，你干嘛呀你？像胡同老太太一样，你什么都打听啊？坐好，写作业。我出去一趟啊，那个回头晚上你自己叫外卖，好好写作业。哎呀，赶紧去吧。
想一出是一出，你也真实在。他让你搬你就搬，你就不会据理力争，你知道吗？行了，你也别废话了啊，赶快收拾，早点收拾干净，早点请你吃肉。吃肉？我要吃高级的牛肉。什么叫高级牛肉？你先别拿了。哎，冯方叔，那小雨搬走了。啊，这是我们家，他还打算常住啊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是不是你把人给撵走的？这不能叫撵啊，这个就是让他哪儿来他回哪儿去。是因为福子吧？冯方叔，你这人就是矫情。那是我闺女，矫情点怎么了？我是看福子从小长大的啊，她也算我半个闺女。要论心疼的话，我一点都不比你差。说句实话吧，我也不希望小雨跟福子在一起，他们两人现在是郎情妾意的。那你可好，卯足了劲棒打鸳鸯，费力不讨好。哎，还您说您一会儿让我防着，一会儿又让我祝福，现在您又改说不希望了，你这不精神分裂吗？小雨她现在不比从前，可福子呢，就是一普通姑娘。那现实生活中要是有这么多灰姑娘的话，那还需要童话故事干什么呀？感情这事儿复杂得很。你说两人要真在一块儿，那走着走着不合适，也许就分开了。你可好，非得把人往绝路上逼，结果呢，这两人还拧成一股绳了，非不信这邪，越拧越紧，你还分不开了。哎呀，你这种人，你这电视剧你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神助攻。什么助攻？你甭跟我来这套歪理邪说。老话说得好，见面三分情，啊，你就跟那个《红楼梦》里边的贾宝玉似的，天天跟那些姐姐妹妹的住一块儿，不出事儿那才怪呢。我让他们俩分开，让他们冷静冷静，只当对他们是个考验，通不过正好，通过了，再说。怎么着？你来找郝德宇什么事儿？小福，啊，我问你啊，你最近有没有觉得小雨有点不对劲儿？不对劲儿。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都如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。